三分球六投六中。火箭新援看见老东家就投疯了，两季前赛36分惨案。北京时间10月13日讯，还有四天常规赛开始，今天季前赛进行。火箭客场挑战灰熊，上一场两队交锋，火箭以 131-115 屠杀灰熊。本场比赛火箭再次没有给对手一点机会，以 121-103 杀死灰熊。说起来只怪灰熊的命不太好，灰熊本赛季迎来了康利、帕森斯的复出，本来指望能在豪强林立的西部强一席之地，可惜的是与火箭的两场较量被火箭血虐36分，成为灰熊每个人心里的阴影。火箭在季前赛的状态并不是很好，上一场与上海男篮的交锋就有7名轮转球员因伤缺席，在其他的比赛中也有主力缺席的情况，但是碰巧的是两战灰熊，火箭的主力刚好都在，本场也仅仅是替补席的麦卡威和克里斯缺席，最终11位轮转球员有8位得分上双，让灰熊彻底绝望。本场比赛的数据，火箭队哈登23分6篮板6助攻2抢断，保罗14分11助攻3抢断，恩尼斯11分4篮板2抢断，卡佩拉12分13篮板，哈尔滕施泰因10分4篮板，安东尼11分2篮板，戈登12分，杰拉德格林10分5篮板。灰熊这边帕森斯12分，小加6分9篮板4助攻，康利15分5助攻2抢断，塞尔登15分，贾伦杰克逊18分。两队最大的差距就是阵容深度的差距，火箭这边替补席改过了54分，而灰熊只有39分入账。几场比赛下来，德安东尼在赢球的基础上也实现了练兵，事实证明塔克和恩尼斯担任首发的效果最好，安东尼作为定点三分的效果很好，麦卡威可组织起替补席的进攻，戈登依然是球队的第六人，格林只能打替补阵容。值得一提的是火箭今夏签约的球员恩尼斯，恩尼斯在灰熊效力了三个赛季，与老东家的这两场比赛下来，三分球六投六中，拼抢积极，是火箭首发五小的重要成员。相比于阿里扎和巴莫特，火箭今夏引进的重要轮换球员恩尼斯和麦卡威有更强的运动能力，两人特点鲜明，麦卡威善于组织进攻，恩尼斯是一名优秀的 3D 球员，虽然两人的防守还不能让火箭回到上赛季的水准，但是相信到了常规赛，火箭会更加注重防守，而他们两人的身体条件也可以将火箭的防守提升一个等级。